热量是后面来的。哦，原来他品尝的这么细耶，所以我想这个风味曲奇应该也可以带给大家很多惊喜，对不对？我们就配着这个港式奶茶，然后有顺序吗？就是建议顺序，比如说先喝一个。有、哦，其实为什么是甜酸苦辣？因为我觉得这个味蕾其实本来也是有一个很微妙的一个顺序。大家会发现，如果你们去吃一个很辣的面，有一些不是超级辣面的这个店里面，你吃到很辣受不了的时候，那个服务员会给你一个甜的东西，糖也好。所以其实甜是解辣的。所以当你吃到甜酸苦辣，当你太辣的时候，你又回到甜，这个循环其实真的是对的。哦，对，就更难吃这样子配。哦，这样子，它有一个比例吗？当然有。大概啊，我调了来来回回，我最后的那个数字，我确实写完之后就是定案了，就定案了，对，这个，对，因为我每次是大概都是用一个减多少趴数的，我就没有用一个这比例来去解，其实是用自己口感然后去感受，哪怕是0.5。然后水分浓稠度 viscosity consistency 在多少去调，对。哦，这样子，你今天刚好 Ruby 嘛，刚好来到台上，我想帮你谋一个福利。你这边只有喝的这个鸳鸯，但是我们今天还有风味港式奶茶，是不是？哎，我们工作人员可以上一个空杯子吗？我想请这边 Sherry 可不可以亲自倒给他来喝喝看？这个茶本身是一个。我希望呢，希望大家，哇，希望大家会感受到我说的那个茶的味道。好的 ，Cheers！ 哇，用港式奶茶 Cheers！ 我们港式奶茶的茶叶有讲究吗，兄弟？我们是有一个 blend， 那我们有一些印度的，有一些云南的。哦，但是其实我觉得，对，是我们选过的，所有其他的。对得上，对，反而来自哪里也没有说太重要，因为有一些还有新西兰的一些那个 powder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子。那些奶都是新西兰的，对。那感觉得出，确实港式的这个奶茶呢，看茶比较重，我们就是都加奶这样子而已，就这么简单。好，那我们这边再先谢谢 Ruby， 谢谢。